这是一台能自动铺路的机器，无需工人手动铺设。丢进去的砖头从机器一头吞入，在另一头吐出，1天就能铺出400米马路，如同铺地毯一样简单。它被称为砖头铺路机。为确保路面铺设平整，工人先利用刮板机对沙土地基压实刮平，给后面铺路机工作创造好前提条件。接着把运输来的砖头倒进铺路机料斗里，砖头路面的形状花样通过机器上的工人手动摆放来完成。根据施工要求，工人将砖头一块块码放进装料槽中，等到达一定行数，机器向后移动，同时内部传送带带动一排排砖头向下传送。由于排列紧密，当落到地面上，便能形成整齐的路面。